这是我练武当太极之前，乍一看就是普通大妈，但经受不住腰酸背疼，体态越来越老。于是我报名了武当太极养生营，每天跟着清源师傅在家练10到30分钟，坚持了1个多月，没想到身体回到了30多的时候。现在下载小唐乐学 APP， 立即体验。只有你亲身体验过，才知道太极养生功法带给你的好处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当三丰派第14代传人董富明。太极养生功法呀，动作缓和，没有复杂的剧烈运动，又不会损伤身体，能够很好的锻炼到肌肉。如果你也想学习太极养生功法，疏通经络，那就点击下方链接，试试我为中老年人开设的5节太极养生课程。课上呢，我会把太极的动作呀详细拆分讲解，亲自带练，由浅入深的讲解要领。课程啊不仅支持反复观看，课后呢还有辅导老师全程答疑。现在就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能报名学习。